对，今天忘记弄那个啥了。小飞机过来买饭啊，你咋了？你问他了的，他要来了，让他买，你跟他去换，只要脸皮厚就行了。我脸皮不厚啊，我这很容易害羞的。你今天去关呀？晚安，你这么勇的吗？你真敢去关呀？我不信。欢迎517。去买个板栗吃呢，要不这会儿。再说了，人家肯定不，要是不同意和我换，那我不尴尬了吗？对吧？别做让自己尴尬的事情。这个喇叭，你有社交那个什么证是吧？好，你社牛 ，OK 了，晚安。这条路都没有喇叭。记得我之前在传媒对面的那个面包店吗？记得之前在传媒的那个店吗？对面也是一直放那个面包，百香园是不是？你去吧，晚安，就靠你了，就靠你了，今天。那是天天放，对，那天天放，对，就他一手放，别人都没放。太厉害了，你们！对，然后呢，都是一找工作借小孩，还有我去借，然后呢，我去找市场借，好了，他又看到了，他又看到了，然后我说，看到，我近视眼，唱歌，我近视眼，你还不让我戴隐形眼镜？你让我面子，有点扰民呀。哪一家呀？欢迎冬天的雨。我知道，就是这喇叭小板栗，但是我不知道它是到底是在哪一家卖的，是那个是文具店在卖吗？鸡蛋灌饼，鸡蛋灌饼有没有要吃的？吆喝吆喝，吆喝吆喝。欢迎张喜华。坐着吧，我去拿个音箱在那儿放。好，等你来。欢迎老佛爷。最好我要不去买个板栗，我去买个板栗。然后我跟他说你别放了，我去买个板栗，我跟他说你别放了，好吧。欢迎旺仔，没准晚上人家。